宇轩，你可以看到，现在这个时间点是中国广东陆丰城隍爷出巡，一年一度，哇，超精彩，人超多的，这么多的信徒都挤爆了街头巷尾。但是没想到，这时候中国竟然说什么不准放炮。这让信徒们气炸了！这是迎神这是祈福这是一个传统结果竟然引发了一个放炮的革命，从3月5号、3月6号、3月7号，一路抗争了3天，从早到晚，你可以看到画面，全部都走上街头。结果我心里讲，这些人惨了，会被公安处理掉了？没有。他们竟然把公安给击退了！这是中国什么光怪陆离的事情都会发生为什么呢？因为原本我以为是说呢，这个游街示众有太多人聚集在一起，大家都在迎神，等于这个神呢要出去出巡是中国害怕大家群众聚集，就不是是中国你可以聚集，但是你不能放炮。那我就百思不得其解，是怎样？习近平吓到连鞭炮的声音都会让他晚上睡不好觉吗？太奇怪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因为他这个活动是从前3天开始，等于是家家户户我们在路口呢就要把这个鞭炮丢出去，等于说提前3天，我要先警告这个邢宏牙说，邢宏牙，阮家有人呢，你给你引荐，请你就要听讲阮这个所在呢，给我们保庇。所以开始前3天。嘣嘣乒乒乓乓，对。结果你知道吗？在5号的时候呢，原本他们已经开始街头有这种零星的放炮，结果没想到他们的公安用这种暴力的手段，就开始在沿街的说，我们已经不是什么限炮令，我们叫做禁炮令。开始呢，当街就把很多的年轻好朋友，我讲白话啦，中国8+9啦，对，全部都是年轻人笑起来，然后开机枪都没挂，安全没啦，直接把人给抓起来。所以你知道吗？所有人接到上级通知，今天7点开始，警察执行通宵干嘛呢？禁止放烟花爆竹，见放抓，看到人我就把你抓起来。结果你知道吗？追杀令都来了。对，那问题是什么呢？因少年根本没在惊为了要城隍爷出巡，所以在陆丰这个当地，他明明已经有开始有年轻人在放，对。结果没想到呢，我们讲警察抓了，对不对？就隔一天3月6号的时候，他发现不对，越抓年轻人越多。派直接上百名警力开始在这边闹。我们讲这边5号只是站岗而已到6号这边已经上百名警力，这个叫做强势驱逐。所以6号的这一天，他们开始打游击战了。对，但是你知道，但是事件带进清空，刚收取完干单，偏偏出现一个意外。这个意外是什么呢？有一个少年他干嘛？他就在放炮。结果呢，城管就把他围住起来。对，那城管围住起来，本来想说你们就害怕，对不对？就不是，有一种东西叫做反包围。100个城管呢围住这几个年轻人，结果外围你知道发生一个怪事，上千名年轻人全部冲进来。你说是跟这个画面一样，对，全部都围住了这些城管，围住这一些公安。对，你围我，我围你。我讲我是那个城管当街我就下不了台，为什么呢？我应该要把你带走，但我往后一看呢，全部都是你的人，就你知道吗？那这样该怎么办才好呢？因为你原本是限放，我们讲这是2005年的时候的事情，限放的时候大家还觉得还好，对，就是反正呢，你说你的，我做我的我半夜说来放，你也拿我没辙。但为什么这次会变成这样？是变禁放，所以你知道吗？当那个上千名围着的时候，我跟你讲有更可怕的地方发生，为什么？开始这些年轻人边骑，对不对？反正我警察围住，对，我不管你了。7号我就是要给你放鞭炮，边骑边丢炮竹，那更可怕了。对，这根本真的是袭击了吧？你知道为什么他们要？你看，就是画面，他真的直接这样子丢，然后他就 bang 就炸就爆，这跟丢手榴弹一样。甚至有一个我不知道他是放炮还是在干嘛，他直接拿着一个鞭炮，那种长的那种有链条的，它是一条的对，然后开始在那边沿街那边甩。我心想说，你是这样闪电5连鞭是不是？你是鞭炮5连鞭是不是？然后就是警察根本也没靠近，大家就放给他们管，完全不管了。你知道为什么放给他们不管吗？我要逮人，对，1000名围上来，难不成我要派1万名警察吗？我管不了了嘛，根本就没办法嘛。你知道为什么要围所谓警车吗？我跟各位讲那时候警车其实开在前面，然后后面大概有50台机车就跟在他屁股，就像你看到这样。他的意思说，大你搞到脏话麦有种你就给我下车，对，你下车敢给我逮人，你试试看。我就笑你不敢，因为要是我是警察，我也不敢。我到时候又被反包围，然后又100个人围上，然后呢，他们为什么每个包包都要带这种无数的我们讲的这种弹药？你知道吗？理由很简单，这等于就是说我示威，就是我就是带着这个东西，我子弹都已经备好了，来吧。对，我就在给你看。所以呢，我讲，我们刚才是讲到进场镇压这边，我讲那个场面其实也很壮观。有一个年轻人他被抓，那本来大家都只在旁边看就是这个，想都不知道怎么办，对不对？这个，然后知道他干嘛吗？现场开始鼓噪。
哦，开始在煽动这些群众，然后呢，所以呢，等于说整个气氛呢被这样压起来之后，群众说凭什么不给报？我们的声望也是，凭什么不给报？还有没有王法？然后是这样，然后整个群众大家就愤怒起来，所以包围之后已经上千人，我想那个场面真的太壮观。你如果从冷空拍去看，你会发现整个市中心在东海这个街道地方，你会看到。警察一边在前面照，看后面的什么？你前面抓人，我后面去炸。对，因为我已经把你围住了，我就笑你不哇，敢。这画面太可怕了啦！对，然后你知道吗？警察他后来是干嘛？他在闪人哦。警察不是在抓人哦，他是那我不抓了，我走了，甚至是反客为主。到后面是变成是这些年轻人哦，你看哦，拿瓦斯桶，你知道干嘛吗？我看到我吓坏了，他直接放在路上当路障，对，然后要不然就是用人墙当路障，好，然后最后公安就说我寡不敌众，我开始撤退，而最后城隍爷的这个游街呢也成功举行，它代表一件事情，中国的统治力跟它的宰制力，它的维稳力恐怕真的出现了大问题，因为连这么简单的一个庙会它都挡不住，恐怕国家的统治基础出现了动摇的迹象。欢姐，我们刚刚看到这个放鞭炮的事情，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现在中国有这种不寻常的这种氛围已经出来。这种氛围是什么？真的是有那种反叛起义的这种味道。公安真是直接退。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情哦，现在在中国的官场上面更是这样。你看到这是中国共产党的新闻网，习近平在出席解放军跟武警部队代表团体全体会议时的这个画面。这画面你看到桌子上面。只剩下张生明一个人了，是没有人了。你看到2021年，我还特别找这一张出来哦，这一样哦，是跟武警部队代表团的全体会议哦。当时这一长桌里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，真的差太多了吧？是关键点是什么？就是从7个人变成1个人，那代表其他人被他干掉了。所以人家心里想说，哇塞，习近平现在是怎么样？整个变成他一个人的武林啊！本来他就已经是大权在握，但是他把现在所有认为你可能不忠诚我的，你可能有相关贪腐的，一个全被干掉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光是他特别在致辞里面讲啊，这个军队是拿枪杆子的，军中绝对不能对党有2心之人，绝对不能有腐败分子藏身之地。结果你知道，光这一次的代表大会上，光是那一个所谓的军方出来的，照理说要18个人呢，就夯不啷当，现在大家只认识一个张生明，其他的还有4个不认的，还有其他的13个人通通不见了，都被清洗掉了，都被处理掉了，对，都不见了，实在太可怕了。而且他们甚至进一步统计，你知道，光是过去这3年被罢免的全国人代的高级将领。你知道有几个人吗？竟然多达36人，其中有16人全部都是上将，所以你就心里想到说，哇塞，习近平，你真的有要打算，就是说跟美国的这个军事上一较高下吗？你把你自己的这些个上将干掉16个，还没有递补上来，那不是就呈现一个军中的权力缺陷空出来的状况？可是我告诉你，因为习近平认为我现在已经是一个人的武林了，现在有2心之人都被我干掉了。你看他这一次除了一个人之外，哇，他那个姿态多么轻松啊！他下面的那些人全部都是习家军的人嘛，大家轻松到你知道在干嘛吗？传纸条。你以为在这个小学生里面，在那边传纸条，传来传去，传到还在那边笑呵呵，人家心里想到说，怎么会是这样子一个状况？全国人大常委里面的副委员李鸿忠啊，他在说明的时候啊，另外一个陈怡琴啊，竟然将纸条拜托央视的摄影师，你连摄影师都变成帮你顺便传纸条，传给谁？传给王沪宁哦。这王沪宁跟丁薛祥看完之后，又把这张纸条传给了习近平啊。习近平讲了几句话，后来纸条也就回传了给那个王沪宁，然后呢，就在那边传来传去。拜托，你们在搞什么啊？你们有在为“15+5”国家未来5年计划在担忧吗？没有啊！人大的这么重要一个场合传纸条，这是一个非常不寻常一个迹象，还找央视的摄影记者帮忙传。结果这传不单单只是说第一个小纸条给习哦，而且大家都看过这个小纸条，甚至还有人说什么？他说这小纸条里面只有写4行字。他也写得太细了，这4行字里面到底有什么重要事？他必须要在这么重要的会
把纸条给丢出去。哎，会不会说，哎，待会吃什么？不知道啊。但是再怎么样，你也不会搞成这样嘛。而且我觉得最荒谬的一件事情，你传纸条传到摄影师去，告诉你赵和，关键在什么？关键在他讲的那一句“不得有恶心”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摄影师竟然特别 tag 了一个人，那个人是谁？中共中央书记处的书记啊，这个叫王小洪的，他现在还有另外一个身份叫公安部长，所以就有人在怀疑说啊，会不会这个王小洪会是下一个有状况的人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就知道，这个人家在讲不得有二心，突然比如说我就这样讲，我们每一个王小洪不是负责帮他去处理掉那些有二心的人吗？是，结果央视就把镜头给了他，会不会你是下一个？这王小洪也太惨了吧！所以我跟你讲，在这个时间点哦，你镜头 take 给谁哦，都某一种程度上有它的代表含义在，所以大家都心里想到说，这整场所谓的这个第14届的这个会议啊，根本四中全会根本看起来哦就是一场戏，而这场戏是什么？就是习近平告诸天下，我那些有二心的都被我给搞掉了。然后在这之前，突然又出现了一个讯息，秦刚提前退休，大家心里想说他是死是活，搞不好就是习近平饶他一命，要他戴罪立功。但现在跟美中，尤其是跟川普即将要会面之前，秦刚啊，本来你是死是活，还在掐在我手上，我现在勉强保你一命，但是本来是副国级的，现在变副部级，提前退休。但是你退休之后，是不是要为这个未来的美国跟中国的关系进行一个破冰，进行努力？我觉得习近平有在留这个伏笔哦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，新闻时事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我是钟耀和，关键时刻2.0全新出击。